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我明峰。I'm Orchids and welcome to our channel. 今天我们要介绍 GoPro 7。我们今天做一个不专业的开箱。这个保护套。我要打开啦。OK， 没有问题。First one is lead plus lanyard. 这个颜色不错看。你喜欢这个颜色吗？对呀，我喜欢。你喜欢？Ako guys, yung tumigil ng color nito. Akala ko nung una pink. Kasi nakalagay sa kanya sa poster niya pink. Hindi pala, parang red siya. Ay. 这里没有看到，没关系。第二个电池，备用电池。其实都蛮好拆的，小小一颗。Battery。大家要注意，这个拉环要小心，很容易就拉断了。这个电池容量，1220，看起来也不大，容量也不大。好，我们拆第三个。记忆卡。有64G， 这容量算很大了，很够用。这个一样好多人。对呀，好多。64G。等一下别忘记，拍之前先格式化。我才不开。Kaya yung nag-open kasi daw naman. 没关系。盒子我不要了。相信很多人都用过 SD 64G， 千万不要剪坏了。那么小小啊，等一下不见了。快接近我们的核心了，这个自拍手持自拍棒。3项多功能手持杆，怎么感觉很像在骂人？太粗了。
最长可以升到多长呢？我们看一下它的外盒，没有写。有哟，哪有些里？机灵，不是这样吗？不是，我要告诉他们，这个用这可以可以，不是，可以那个弄，哦，好弄。隐藏式功能啊，这边还有藏一个东西。啊这样的，他们告诉我们一定可以那个没有。哦，锁起来。其实还不太会用，先把它锁起来，藏回去。它锁哪里呢？这样多长？大概30多公分吧。我有尺吗？没有，这里不是，没有，好像这样。好像这样呢。他们告诉我们不是。我忘记了。这个功能我们要那个下次再好好研究一下。我实在怕把它弄坏，2000多块啊。 2000多。2000多。等一下坏掉，我买那个200一个，不是 GoPro。好，先把它 Ito guys, ano siya, parang akala ko dati mura lang siya, pero mahal pala siya. Hindi siya ganun mura. Hindi siya ganun. 1000, 对呀、如果不知道怎么用，其实后面也有大概跟你说它的功能。这里可以，它可以读什么？来这里。好，这是今天的主角 GoPro Hero 7 Black。组合包。我们今天店员说，如果真的不确定，千万不要把这个封条撕掉，都还可以去做更换。撕了，没办法了，这个就是你的，没办法退了。来咯，这个这里 if need take 不可以 return 的。来，你 Ni open. open Guys. 来了，不可以看棒了。哦。小心！GoPro Hero 7。这个盖子，这里，这个是一些简单的组装。如何去打开跟放它的东西？这个 sticker. May free sticker. This one. Need help? Manual. 这个说明书
该还有东西。好，一个 Type C 的充电线一组，原厂附的一颗电池，那里面还会有2个，这个算是GoPro 7下面的卡榫，一个平的，一个有点弯曲，那应该是用在安全帽。啊，安全帽？哦，可以吗？对，哦，因为那个你看不一样，嗯你就可以嗯，不用那担心。这样 N3M，一样可以，那个用什么？嗯，好棒耶！那个可以 video 啊。嗯， if 安全你帽 drive 那个 motorcycle 有问题，你可以看看好棒。啊，里面就这样。啊，我塞不过去。没关系啊，不啊，我塞回去了。不是你一样要点吗？我要 pick。听说这个不太好拆呀、往前推吗？往上搬，往前推，往前推。啊，这样吧，就是 only this one。我先拿起来。这个没有一起。有一起，but 我忘记，我忘记 how to open 了。First up， 对吧？嗯。应该是 this one。啊，有了，锁上去。touch and push。嗯。嗯。那我们先把保护盖先打开，上面有一个箭头，往后搬，哦，哦，这个就可以拿起来了，有点紧呢，后退，小心啊！要什么？可以我害怕。嗯，我也害怕。等一下，不小心呢，第一次开箱就直接把东西砸坏了。哦，拿出来了。GoPro Hero 8这样，那个可以会坏掉。对，7可以圈起那个 monitor。哦，对，那我们先来，这里是开关，录影的地方。放电池的在哪？啊，这里。这怎么放？哦，我们先来尝试一下。听说电池放进去很难拿出来，很密啊。哦，进去了。嗯。SD 啊 ，SD 卡。我的空间做实在是太小了，真的很难按。后面它会有一个保护贴，也是海龟。我们要把它撕掉了。在哪里？那里。哦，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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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咯。这里是充电 Type C 跟那个充电的地方。那因为电池都没有电，所以我没办法开机做测试。其实它主机有一点重量，可是对相较于一般的相机啊，它算轻的，它真的很轻，很迷你，可以让你用藏在一个小小的地方、出其不意的地方去拍一些你想不到的小细节，就觉得蛮方便的。如果真的怕拉坏的人呢，你可以先在外面贴一圈胶带，至少你拉环坏了，你还有胶带可以拉。如果拉环拉坏了，你没有胶带，那你就只能请别人帮忙了，回原厂吧。我们今天这一组下来，刚好有遇到特价，主机加电池加 SD 卡，大概在12000左右。那保护套这个也是送的，除了手持杆，这个2000多块，要不然这一组大概就12000左右就处理掉了，算很便宜了。这个组合基本上什么都有了。好啦，那我们今天的不专业开箱就做到这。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